Hello，我们今天就来吃眼珠子汤。今天我们就来吃这些小软糖，先来一个小鸭子。Hello， 今天我们就来吃这个巧克力蛋。这么大，里面有一个小贴画，还有一个是小玩具。Hello， 今天就来吃这些爆浆软糖。先来一个小黄鸭。